女人得了菜花，一定要从这几方面找原因：一，老公有没有背叛自己？你自己不注意还怀疑我？他正常。我看同城美女又不代表我要干什么。除了夫妻之间，还得考虑日常衣物、卫生清洁方面的问题。哦，你之前网购买的那个裤子上面还有血渍呢，时间没多久你就要路赶上。二，有没有网购的好，谢谢。哎，等一下啊，这明显有穿着痕迹，不会是退货的吧？这口袋里怎么有病检报告啊？真的，脏病的，赶紧擦擦手。哎呦，应该是医院的推荐。我之前就看到过这种情况，上过热搜，还听说还有从那个上挖下来的。这也太吓人了吧！难怪每次我试完衣服浑身都痒。可我买的是预售啊，应该没什么人穿才对啊。恰恰是因为预售才更不安全，因为女装的退货率高达80%。商家为了节约成本，预售1000单也只生产个500件，剩下的800单都是等别人退回来才发那么货。高，我不要成本的呀。把这预售时间拉长点，等别人退了再发下一波。实体店买吧。不行，实体店更可怕，尤其是夏天的衣服贴身，你怎么知道上一个试衣服的人有没有问题呢？所以啊，以后试衣服一定要穿打底。网购的先检查有没有脏污，再看看吊牌、领标、水洗标是否合格，再决定是不是穿。这件就没问题啊。这件我试过了，版型很不错。哎，我还是先洗一洗再穿吧。哎，等等，你之前买过那么多毒衣服，洗衣机里不知道囤积了多少病菌了，就不知道到时候感染其他病怎么办。哎，大人倒还好，老人和小孩免疫力低，万一他们中招了怎么办啊？也是，本来女人的生理构造就有弱势，沾菌就会出问题。我赶紧找人清理一下洗衣机。不用，请人上门动辄100-200。我很多朋友啊都在用这个莫蒙洗衣机清洁除菌液，直接倒进去，再任意的打开一个洗衣模式，它就能自动的把边角的霉菌螨虫清洗干净，还有高达99.99%的杀菌除霉率和100%除螨率，1个月用1次就可以了。而且柠檬味道闻起来也很清新，还能去除异味，持久留香呢。这下我就放心多了。还好医生说你现在只是早期，至于几率高，咱们以后还是多注意吧，尤其是网购。那你以后也不准看同城了。3，公共场合的卫生隐干嘛患。下去游？不游了，赶紧回家。哎呀，为什么呀？你知道是为什么吗？